好，出发喽！黑咖啡并没有的暖，我只要汽水的轻松。我操！我这还推车，我是这超市里唯一一个推车的。但是咱们该说不说的啊，咱们国家绝对鸡蛋没人抢，就是我操，好家伙！我这嗨，水果也没了。你给我们留点啊！嚯，得逛完了，这就是这车不是我买的，这是我在里边找了一车。哎，我现在的状态应该是这么出去。